挺国防，挺国防，一起恢复一年，一起恢复一年。喊口号支持兵役恢复一年，民进党立委林静怡、中嘉宾刘世芳先开第一枪，力挺国防改革。假设我们目前的训练内容跟训练目标，在现在的疫情就能够完成，那我没有任何意见。我们要从训练内容、训练目标来回头看，我的疫情到底要多久？兵役啊，它不只是一个国民的义务，也是一个国民的权利。眼见2022年就快过完，兵役延长依然还没公布。不过根据了解，府院党高层已经拍板一起延长至一年。若要2024年上路，最晚下周就要发布。但外界有人分析，迟迟没有正式公布的原因，就是青年选票考量。我们就不做揣测性的回答，你可以直接问府跟院。我有询问过，在我们这个左南地区的一些年轻的人，对他们而言，他们全部支持要延长。我觉得这是个假的议题啦，因为谁能告诉我目前有针对目前的这个待征召的年轻男子去征询他们的意见吗？民进党立委认为，只要落实国防改革并延长，也能获得年轻人支持。不过蓝营立委要求国安会议不能只讨论疫情。国政千疮百孔，请蔡总统在召开国安会议之前，先向国人说明苏贞昌内阁要不要改组。兵役恢复一年几乎成定局，但要如何说服民众支持才是最棘手难题。华语新闻宋俊、李鼎强台北采访报道。请订阅、按赞、分享华语新闻 YouTube 频道，并开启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